近日网上盛传周杰伦12月举行的香港演唱会将会取消，主办单位宝辉娱乐在19号透过 Facebook 宣布周杰伦演唱会将会延期演出，并称主办方正与相关的部门协商延期演出之事宜，详情将会在2020年的1月底之前公布。所有已经购票的人士皆可保留门票，或者使用确认电邮以享有优先换领延期演唱会门票的权利。如果想选择退票，就要留意主办方的 Facebook 专页。